妈记得又来了。今天要介绍什么呢？小米在这里，要长头发了，多了2根白白的。今天要介绍什么？电风，没人的电风。这只电风有多厉害哦？这个风速真的超强，就小小一只，大概手掌大而已。哦，按方便，有3个速度，1、2、3，然后这个是电源，然后这个是 off on， 然后4个叶片的，马达超强。然后也不会很吵，静音，携带方便哦。那外面就是这一台的优势就是有附一颗电池，这颗电池是2000的，2000足2000的啊，会当吹头的3、4点钟，软电啊，吃大电还要1点钟，那么做方便啊。在不方便的情形之下呢，还有更简单的，就是用行动电源，就是接一条线，这条线都有附一条这个软线。哦，不卡的软线，然后无附电池哦，无附这个大的电池哦，蛮误会。这个电池啊，放进去啊，只要放进去以后，你如果要用这一颗电池本身的主体，它也是会有电。3段是第一电，然后第2电，这个风力测试哦，等下再给你们看。3段真的很凉。昨有一个要转去迄个便所，阮同学吼叫好康，你讲放晒流汗，即摆袂流汗，这支也咧吹，很好用啊。把它关掉，它总共有4个段，然后你再切一个的时候，它旁边 LED 灯会亮。这个动作不知道有什么用意，我嘛唔知，小照明啊吼。但是就电风没灯啊吼，2折1，然后 off 就关掉了，好不好？很简单，4个动作，然后1、2、3、4，这边有个挂钩。规个拢 ABS 的塑料啊，无做用功啊，这应该蛮耐摔的。好啊，电源在这边，你也可以选择插电，一边充电啊，一边这个怎么充锂电池哦，就是这样，你只要把电源过了，等一下，不会插好，还得看见，洞比较紧，啊耶，好插好了，就这样子。然后它就行动电源会过电的嘛，这样本身你要是没有这一颗电池的时候，也蛮有这样动作了。而且，它本身也是可以吃，就算没有电池的时候，你吃摆啦，还是放在办公室嘛，是当灯，那个是不带电池，是赶快的动作。好，然后把它拔掉，把门拔掉，后来测试了哈，旁边电源。来，阮小米点点徛伫啊，这条线的距离从桌子到这一边，应该有70公分以上的啦，好，咱准70，好，这个距离，然后要转啊，哈，一手推落，一手，好，开啊，我一手开啊，一手开啊，哦，小米动了一点点，有没有？哦，动了一点点了，这个距离已经有动一点点了。好，我要开2速，开2速，开2速，哦，有没有？都有感应到这个风，这个风吹去底，敲我正，我也敲我正，我放线啊敲我正，我没有作弊的哦吼。敲我正以后就拢。会飞来飞去，咱一我个翕卡片互恁看哈，互伊当一只翕，安尼测试风力有偌强，就是安尼来。哦，微微的吹，哦，一只拢还阁有吹到，我要转上强的啊，有无？第3速，现在是3速了。小米一直在动，青春洋溢，好，一直在动啊。这个距离有70公分以上的，风力很强哦哈。